主播车联播，今天我来说新闻联播当中播发的一个消息，您注意到没有？就是今天中国和新加坡两国签署协定，两国互免签证。这个协定呢，将从2月9号开始，也就是从今年农历除夕那一天开始正式生效。在春节之前，这个协定落地生效，毫无疑问是给中新两国人民都送上了一份新春的贺礼。所以看到央视新闻，就有网友马上说，春节安排，我等的就是这个消息，订票订票，跨年航班。说到互免签证呢，相信很多朋友都记得，不久前中国和泰国决定从3月1号起实施永久互免签证入境政策。而近些年来呢，我们也有一个越来越强烈的感受，就是中国公民出境便利化程度在大幅提升，中国护照的含金量越来越高了。您看，中国已经和157国缔结了涵盖不同护照种类的互免签证协定，和44个国家达成了简化签证手续协定或安排，和包括新加坡在内的22个国家实现了全面互免签证。此外，还有60多个国家和地区给予中国公民免签或是落地签的便利。这背后呢，是一系列富有成效的制度安排，比如近一段时间以来，中方就推出了一系列便利人员往来的措施。与此同时，因为中国现在是世界第二大经济体，有越来越多的国家愿意进一步深化对华的经贸合作，愿意接待更多的中国游客。而不久前举行的中央经济工作会议也提出，切实打通外籍人员来华经商、学习、旅游的堵点，中方也在采取更有力的措施为来华人员提供便利，这也充分彰显着中国推进高水平对外开放的决心。当然现在出境游更便利了，我们在出游的时候呢，也要带上文明去旅行，比如入境问津、入乡随俗、遵守当地的法律法规、尊重当地的文化传统等等等等。最后预祝大家玩得愉快。